Hello， 大家好，很开心大家来参加今天的中秋花礼的课程。我是想生活风的主理人，也是设计师，我叫清风。很开心大家来参加这个花礼的活动。那今天呢，我们会以影片的方式来教大家制作月兔的干燥盆花。好，首先今天呢会先介绍今天的花材。今天花材主要会有干燥花跟永生花来做使用。干燥花就是植物呢自然倒掉烘干，或是放在烘干机里面。永生花的是把鲜花或是把叶材泡过药水，但这个是经过国外处理，把它泡过药水之后呢，保留了植物以及鲜花原本的质地，所以它的质地是柔软的。然后干燥花质地会比较脆一点，干燥花放久了呢，花瓣会脱落，叶子也容易脱落。但是永生花呢，它的颜色和质地可以维持1到2年，甚至更久。所以今天会有永生花跟干燥花这2种花材来制作今天的小盆花。好，今天的花材主要会有飞燕草，就是飞燕，蓝色的，它主要有蓝色跟粉色2种。我们今天主要是用比较深蓝色、蓝偏紫的感觉，因为像是星空，晚上的星空一样。好。还有另外一个是紫色的绣球花。绣球花的部分呢，每个人会拿到比较多，因为我今天放的量比较多，但到时候会来教大家如何制作。绣球花就是布雕花，就是泡过药水处理了，所以它的颜色呢有染成紫色的。那你摸摸看，它跟鲜花的状态是一样，是柔软的状态，是保有水分的感觉。这个是蓬莱松，蓬莱松的话也是永生花材。今天选择的是鹅黄色的，因为蓬莱松它本身它有漂过之后就可以染成粉色、灰色、紫色都有。好，这个的话是水晶花，金花它其实跟它原本鲜花的状态也差不多，很漂亮，它的橘色。还有木百合。木百合，黄色的木百合，像是小星星一样。接下来今天还有的是，这是今天的主花是乒乓菊，是通草制作的，所以它是植物纤维制作的花材。因为通草可以制作玫瑰，或是不同的花朵的形状，它都可以制作出来。通草部分呢是可以点精油下去，让植物纤维会吸收。而且它也是扩香花，然后通草花有人叫它索拉花都有。好，今天在插这个盆花之前呢，我们要先整理好我们的材料，就像是厨师煮饭一样，你要先把你的材料都备好在旁边，我们到时候制作的时候会比较快，比较顺利。今天每个人收到的花材。绣球花其实都是零散一坨一坨的，因为绣球花本身它泡药水的时候，它就是把底下的梗剪掉，只留上面的花朵这样子。所以我们呢会收到铁丝，我们要用铁丝来帮绣球花来接梗起来。所以铁丝部分我们会先剪成3等份。好，绣球花我会3到4朵。3到4小撮，把它捏起来。捏起来之后，底下呢，我们要帮它接铁丝，铁丝稍微对折，靠到绣球花的底下，然后它中枝把它缠绕起来。绣球花很脆弱，会掉花瓣，但这时候没关系。好，这样子就完成1小撮的绣球花。绣球花完成了之后，底下我们会粘上花艺胶带，然后花艺胶带要拉起来才会有粘性。那底下呢，铁丝跟绣球花的部分，我们把它包起来。好，就会像这样子包起来，1小撮1小撮。所以总共到时候呢，每个人的绣球应该可以做到4到5撮都没有问题，会完成1小撮1小撮的绣球花。好，每个人的飞燕，接下来处理飞燕，每个人飞燕都是这样一只一只的，但是因为今天做小盆花的关系，我们会把飞燕呢分段来做使用。
一支可以分成2到3段，或是你可以不要那么长，你可以分到4段。好，然后底下记得花材帮我把它拨干净，这样才能比较插到海绵里面。另外，水晶花的部分，每个人会有一支，但是它会有旁枝，所以我们剪的时候呢，就从旁枝先把它整理起来，变成短短的一根一根的。蓬莱松也是，每个人收到会有一段一段一整支，那我们一样就把旁边我们只需要短短的部分。因为这个呢可以亲子一起来制作，但是如果处理花材的部分呢，可以请爸爸或妈妈或者家里的长辈来协助。但是蓬莱松剪成一段一段，但是蓬莱松本身呢，它的梗上面有些会带有小刺，可能会有点刺刺的，那我们就请大人呢来协助小朋友完成。分段剪完之后，底下的叶子呢，稍微帮我把它铺干净。好。今天我们会先使用繡球，因为繡球的面积呢比较大，然后量也比较多，我们会用繡球先来打底在这个兔子上面。先把繡球呢平均的把它插到海绵里面去。好，你看，那我们都遮住海绵了，把底下丑丑的海绵都先把它遮住起来。繡球花就先打底，繡球花打底是第一个步骤，再来就是把主花今天的乒乓菊像是月亮一样，圆圆的月亮，把它加上去，学他们一样的位置，把它放到中间，就侧边一点点都可以。然后旁边呢，今天我想要长出2个像是小星星的感觉，就是月亮旁边呢，我们2个星星陪伴。主花，然后旁边有点缀2个，要在中型一点的花材，然后底下是繡球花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飞燕上去呢，它的颜色层次呢就会比较不一样，带一点颜色比较深的飞燕。平均的把它安排在这个画面里头，所以插花之前你也可以想一下，大概你想要呈现的是什么样子、什么样的形式。有些可以高低起伏，做出层次来，不一定全部都要插得很平很贴。接下来我点缀的是蓬莱松。蓬莱松其实仙气感很重，很像它其实有点像是晚上的会飘一些云雾的感觉。接下来就点缀，其实像是比较细一点的花材，像是水晶花，我们是最后才把它放上去。水晶花部分是最后点缀在里头，因为它的梗比较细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今天的月兔的小花礼。另外，老师呢还做了2盆不一样的，给大家参考一下。每个人都可以玩出不同的花样。如果家里呢有一些小花材的话呢，也可以拿来做使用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